大家好，我是松轩家的轩酱，今天讲一部名气很大的香港犯罪片《的士判官》。在上个世纪80、90年代的香港，出租车这个行业特别混乱，由于没有明确的行业标准，的哥的素质参差不齐，拒载、绕远、乱收费、打骂乘客等等情况屡见不鲜。我们的故事就是在这样的背景下展开的。秋生呢是一名保险公司职工，他为人谦和有礼，工作十分努力，连续几个月超额完成任务。公司老板对他非常器重，秋生和妻子很恩爱。如今呢，妻子眼看着要产子了，自然更是对他照顾有加。阿光是秋生的好朋友，他和秋生一样都为人正直。作为一名警察，阿光果断而勇敢，可是他这种太过拼命的表现却让同事们很难堪，没人愿意和他同组办案。最后呢，组长只好把警局中万金油达叔和他安排在了一起。一天夜晚，天空下起了大雨，谁知秋生的妻子这当口肚痛难忍，产期提前，而秋生的私家车前几天被一辆的士车撞到了，还被凶恶的的哥狠狠地宰了5000元。这个时候只能打车了，他预定了一辆的士，然后扶着妻子慢慢地走到楼下。可是那个司机毫无职业道德，听到有人给他加钱，就不再等秋生二人，拉着新来的客人跑掉了。秋生无奈，只好临时拦截一辆。可是这个的哥的素质更差，当他看到秋生妻子身上有血迹的时候，才不管他是否临盆，立刻关上了车门，扬长而去。可在慌乱中，车门夹中了孕妇的衣服，将她拖出了几十米。司机一看不好，猛踩油门，快速消失在雨夜之中。秋生的妻子终于被送到了医院，经抢救无效，大人和肚子里的孩子均告死亡。秋生悲痛万分，一度意志消沉，工作也无精打采，很快被老板炒了鱿鱼。他开始痛恨起无良的的哥来。一天，秋生坐在天桥上吃盒饭，街道旁边的争吵声引起了他的注意。一位膀大腰圆的的哥正和一个妇女争吵，很明显是这个的哥在多管妇女要钱。看热闹的群众敢怒而不敢言，那个妇女也是一脸的委屈。温文尔雅的秋生忽然瞪大了眼睛，他气冲冲地向那名的哥走去，来到近前，咵的就是一记耳光。的哥被打得险些坐到地上，他站起来刚要还手，看到秋生那恐怖的眼神和暴怒的神情后，却气馁了。人群中响起了一片叫好声和那位妇女的道谢声。秋生沉浸在一种莫名的幸福中，他认为自己做得太对了。在深夜，秋生喝多了，他摇晃着身体打了一辆出租车。年轻的的哥脾气不是很好，带着秋生开始绕弯。秋生刚问2句为什么绕远路，就遭到对方的谩骂。秋生耳边听着骂声，脑海中显现出妻子被拉倒时的情景，他不由得哭了出来。司机却不以为然，还在骂骂咧咧地说道：“你个大男人哭什么丧啊！”忽然，秋生猛地弹了起来，用领带牢牢地勒住了司机的脖子。汽车在街道上画出了几个 S 型后，撞进了沟里。秋生毫不放手，直到司机动也不动了，他才从车上爬了下来。他慌张地回到家里，这是他第一次杀人。他的身体一直在抖，胡乱地冲洗了一下，就倒在了马桶上。可不知道为什么，秋生的脸上却不自觉地露出了笑容。复仇的快感让他忘掉了恐惧。这一刻，他已迷上了这种杀人的感觉。又是一个深夜，秋生又遇到了一个素质更差的的哥。可就当他把领带缠在司机脖子上时，却发现了一个问题：这个司机孔武有力，秋生虽然占了先机，却打不过人家，结果被的哥狠揍了一顿不说，还把他抢劫一空。秋生意识到是时候增强一下装备了，于是他托了一个黑道朋友买了一把手枪，随后开始疯狂地锻炼身体。从这一刻起，他要做一名的士判官。以后的1个月内，香港连续发生了多起的哥被杀案，这引起了整个出租行业的一片哗然。他们有组织地聚集在警局前，要求政府快速破案。在社会各界的压力下，警方决定采用钓鱼的办法，从警队里抽出一些便衣假装司机，试图引诱这个杀人狂动手。其实秋生杀人是有判断的，他杀的几名司机全都是素质极差，有各种不良行为的，其中更有1名强奸犯在内。而品行良好的司机，他不但不杀，还会多给一些车费。秋生并不认为自己做的有什么不对，他是在替上帝做出审判。他一个人担负起整个的士行业的行为秩序。可巧的是，达叔这天过生日，女儿给他准备好一桌饭菜。达叔通了电话之后，刚要回家，忽然发现车后座上坐下一个文质彬彬的戴着眼镜的男人。达叔一笑说道：“我下班了，不载客了。”可是那个人却道：“
你没有挂牌哦。达叔调皮似的说道，那我现在挂不就行了？可秋生却冷冷地说道，这么说来，你是拒载了。达叔忽然间感觉到了什么，他猛地踩了下刹车，然后打开车门向外跑去。伴随着枪声，达叔背部中弹，又被奔来的汽车撞了一下，秋生却趁乱逃跑了。回到家中，秋生通过电视得知今天被自己打伤的司机其实是名警察。他当下潜入医院，来到达叔的房间。可就当达叔以为这个人一定是来杀自己灭口时，却听他说道，你并不是出租车司机对吧？咱们能不能协商一下呢？你把我忘掉可以吗？或者伤好后不要指认我行吗？达叔吓得频频点头，他也搞不清楚这个人心中到底是怎么想的。就在这时，在医院执勤的警察闯了进来，秋生夺门而逃，他的好友阿光闻讯追来。秋生向阿光辩解道，我杀的司机全都该死，我老婆就是被这种司机害死的，我的做法不对吗？阿光很理解朋友的苦衷，可是他身为执法者，必须按法律制度办事。他劝说秋生自首，这才是唯一的生路。秋生想了很久，放下了手枪，和阿光一起走了出去。可搞笑的是，当围观的的哥们发现秋生枪里没有子弹的时候，他们一拥而上，往死里打这个害死了他们同行的人。直到阿光朝天开了一枪，这些人才诺诺地跑开了。看到被打成血葫芦一般的秋生，阿光忽然迷惑了，正确错误到底应该如何判断呢？人类社会到底有多复杂？全剧终。好了，今天就说到这里吧。我是喜欢说电影的宣酱，喜欢我的就点下关注吧。公众号上还有本期文案，喜欢看文字的小伙伴请扫码加入，将会带给你不一样的心得体验和人生感悟。